朝鮮戰爭的問題確實，是中國人特別關心的問題，尤其是比較年紀比較大的，這是可以想象的，因為是那一代人經歷過的這個一個非常重要的事情。但是這件事情，人們的記憶曾經是非常錯誤的。那麼我們搞歷史學研究的，它依據的是什麼呢？依據的是檔案文獻。所以以前的歷史記憶有錯誤，這個也這個不奇怪，因為過去關於朝鮮戰爭的檔案文獻沒有解密過，所以人們都不知道，報紙上說什麼就是什麼。從蘇聯解體以後，俄國的檔案開始解密，然後这個中國的檔案也陸續的披露出來，這樣大概從1996年以後，各國學者對於朝鮮戰爭的理解才比較接近於這個真實的歷史事實。那麼过去美國的情況比較清楚，因為美國它這個按照25年解密法，不斷的這個有材料披露嘛，所以美國關於朝鮮戰爭的政策的過程呢，人們是比較清楚的。人們不清楚的是中國跟蘇聯和朝鮮這方面。當然，現在朝鮮的檔案沒有解密，不過問題不是特別大，因為朝鮮跟中國的交往和朝鮮跟蘇聯的交往，這個材料通過中國跟俄國的檔案解密呢，基本上可以反映出來。那麼應該說，經過這10幾年學者的研究，關於朝鮮戰爭過程當中，在鐵幕另一邊究竟發生了什麼事情，基本上是水落石出的，不是說沒有問題了，但是大的線路、大的邏輯是比較清楚的。那麼今天呢，我主要講一個朝鮮戰爭起源的問題。朝鮮戰爭起源包括2個大的問題，一個就是朝鮮戰爭究竟是怎麼爆發的，第二個是中國究竟是怎麼出兵的，因為中國出兵其實也是朝鮮戰爭起源的一個組成部分。我今天講的東西呢，如果不是檔案文獻，我會告訴你，因為有一些是有空檔的，不是說所有的文件都解密，或者解密了我不一定都能找得到。这檔案馆像海一樣，這個你去找材料，但是有些回憶錄可以彌補這樣一些缺失，所以以檔案文獻為主體，以這個當事人的回憶錄為補充，我基本上構建了一個朝鮮戰爭起源的這樣一個過程。所以今天我想呢，主要講這個問題。朝鮮戰爭的起源嘛，首先恐怕要講3·8線的問題啊，就3·8線究竟是怎麼劃分的？因為第2次世界大戰結束的時候呢，本來是不管美國和蘇聯，他沒有想到戰爭會那麼快結束，因為太平洋戰爭的結束是比較突然的，所以他們在雅爾塔會議和波茨坦會議的時候都沒有想到朝鮮問題，沒有做出一個明確的規定。其他是有規定的，比如這個海上作戰由美國負責，中國陸地作戰由這個蘇聯負責，只要走東北了，那麼對朝鮮半島誰負責？沒有談到這個問題，所以戰爭一打起來，就是蘇聯一出兵，原子彈一放，這個日本就要投降了。那蘇聯軍隊很快嘛，他就進入到這個朝鮮半島。當蘇聯紅軍已經到達漢城的時候，美國軍隊還在沖繩島，還差着600海里呢，所以美國人非常着急，說這個不能讓蘇聯就是獨自佔領朝鮮半島，所以跟蘇聯達成一個這個交易協議，要求是以這個3·8線為界呢，雙方共同接受日本的這個投降，一人一半。原來美國國防部和杜魯門呢都沒有想到，斯大林會接受這樣一個方案。為什麼呢？因为他們完全處於下風嘛，所以他提個3·8線其實是給蘇聯一個討價還價的一個餘地的。如果蘇聯不同意這個劃分，3·7線也好或者3·6線，他們都是可以接受的。但是沒有想到，斯大林毫不猶豫的就接受了3·8線。
當時美國人很納悶，不知道為什麼，說這斯大林腦子裡進水了是怎麼？這點事兒他想不明白。其實斯大林非常聰明，他怎麼會不明白？他給杜魯門寫了一封信，他說：“我可以接受三八線，但这条三八線不僅在朝鮮半島，它要向東延伸。三八線向東延伸到哪裡呢？日本。你看地圖，你就可以看到，這個北海道的大部分都在三八線以北。所以，其實斯大林的目的是想在日本本土登陸，但是美國不幹，所以這個麥克阿瑟就把這事兒，這個杜魯門就把這個事兒甩給麥克阿瑟，麥克阿瑟就拒絕了。”這樣子，在一開始的時候，其實，在三八線的問題上，蘇聯吃了很大的虧，但是當时嘛，這個也沒有辦法，這個，因為美國和蘇聯戰後初期的一個主要趨勢是雙邊合作，來這個統轄這個戰後世界嘛，所以這個事兒就過去了。那麼到了1945年。這個莫斯科會議的時候，莫斯科外長會議，1945年12月，做了一個決定，就是對朝鮮的實行托管，因為朝鮮，它是一個新解放的殖民地嘛，它是已經被日本吞并了，所以要進行托管，托管一段時間以後再建立這個統一的這種政府。那麼原來這個計劃的，就是雅爾塔會議的時候說是托管是4個國家，就是美國、蘇聯、英國和中国。後來英國首先退出了，他離得太遠也來不了。後來蒋介石也退出了，這個蔣介石軍隊也到不了，朝鮮半島，就是打共產黨還來不及呢。所以就剩下美國跟蘇聯了。這樣子，實際上就成立了美蘇聯合委員會來處理朝鮮問題。那麼到了1948年的時候，這個朝鮮委員會，其實到1947年的時候，這個朝鮮委員會就已經堅持不下去了，因為美蘇之間的這個矛盾就越來越厲害，特別是在這個歐洲的冷戰爆發以後，就1947年的夏天，這個朝鮮聯合委員會開會根本開不下去了，所以美國人呢使了一計，就是這我們不管了，這個朝鮮問題跟你争也争不下去，把這交給聯合國了。那麼聯合國當然是在這個美國的控制之下，所以聯合國就做了個決議，就要在朝鮮實行大選。那麼這個時候，朝鮮南北呢已經出現了明顯的差距。朝鮮北方呢，原來蘇軍佔領以後呢，是想搞一個聯合政府。就是他所依靠的，因為當時朝鮮比較複雜，有共產黨啊、民主党啊、什麼自由党啊，各個党派。當時蘇聯依靠的是這個叫曹婉植的這麼一個人，是個比較有影響力的、比較有權威的那種民族主義者，然後才把这个权力，把这个朝鮮的管理權力交給了金日成。金日成其實是非常年輕的，當時因為朝鮮跟中國的關係非常密切，他被日本侵佔以後，大部分這個有識之士、抗日分子都逃到中國來了，有的跟着國民黨幹，有的跟着共產黨幹，有的資格非常老，你像這個崔庸健，那都是黃埔軍校的教官，你想資格有多老？但是這些人蘇聯都沒看上，最後就看上這個金日成。我看這個俄國檔案裡頭，這個蘇聯對金日成有個評價，說這個金日成，工作積極啊，經常匯報思想，俄語學得好，是值得這個依賴的，啊，因為金日成呢，他原來的時候是跟着楊靖宇在東北打這個抗日嘛，這個東北抗日聯軍第一路軍的一個師長。不過那個師，這個不是你想象的師，那一個師也就180人，啊。後來這個41年，日本大掃蕩的時候呢，這個基本被打垮了。打垮了以後，他們就逃到蘇聯去了。逃到蘇聯，在這個哈巴洛夫斯克，然後建立了一個88旅，那是共產國際建立的88旅。88旅裡頭呢，有一部分就是朝鮮人。後來就是朝鮮營，
金日成就是那個營的營長。然後戰爭結束以後，蘇聯人就把這60多人，就送到了平壤，配合這個朝鮮佔領，就是蘇聯在朝鮮佔領軍的這個工作。然後在這個過程當中，慢慢就發現，哎，金日成比較又年輕，你看那會兒33歲，啊，這個又很忠誠，就決定把這個政權就交給他了，啊，這樣子呢，45年到46年、47年，朝鮮的局勢比較穩定，因為在共产黨的这个控制之下，搞土改呀、国有化呀等等，而南方呢非常亂。哎，一天到晚就搞選舉，你說搞暗殺，弄得都亂七八糟的，哎，所以到48年的時候，這個北方的這個經濟呢，已經迅速的恢復，而南方呢還陷於這個競爭的什麼議會爭論的過程當中，經濟也沒人搞，比較亂。那麼，當美國要在這個朝鮮半島搞選舉的時候，這個時候北方就拒絕聯合國的工作人員入境，那麼就沒有辦法。當然，這個大韓民國是成立了，但是實際上參與投票的都是南方人。那麼幾個月以後呢，金日成自己建立了一個國家，朝鮮民主人民共和國。但是他建立的這個國家呢，也是他認為我這個國家也是整個朝鮮半島的，和你這個聯合國建立的其實是一樣。所以你看那個朝鮮的憲法，首都不是在平壤，是在漢城。但我記得是大概到1978年、87年代末，才是80年代初的時候，這個朝鮮才定都於平壤，就是他承認這個事實了，反正也過不去了啊。那麼因為這樣一種態勢出現，所以兩個朝鮮這個國家出現以後，就出現了一個問題。就是這國家怎麼統一的問題。當時李承晚也是想北進，因為李承晚認為你選舉，他都連人都不讓你進去，這個聯合國官員你怎麼搞選舉？沒法搞，只有靠武力。金日成也認為必須靠武力，武力打下南朝鮮才能統一。所以在這一點上，南北雙方的想法是一樣的。但是當時美國人和蘇聯人的想法也是一樣的，就是不能採取軍事手段來解決這個統一的問題。為什麼呢？因為當時這個美蘇之間的這種爭奪在歐洲已經是愈演愈烈。他們都不想在遠東，在遠離他們核心利益的一個地區再發生一次美蘇之間的衝突，所以1948年這個北朝鮮成立以後，蘇聯就主動提出了單方面撤軍。到48年底的時候，蘇聯軍隊全部撤出了朝鮮半島，給美國人甩那兒了，所以美國人也覺得很難堪。因為你佔領朝鮮半島是為了接受日本投降，日本都投降好幾年了，你還不走，而且倆國家都已經成立了，所以美國人也要撤。那李承晚不幹，說你這個不能撤，你撤了我怎麼辦？我連軍隊都沒有，那會兒南朝鮮沒有軍隊，就一支警察部隊，說你好歹你幫我建個國防軍嘛。這樣子美國人呢又在朝鮮待了半年，幫助這個李承晚建立這個5萬人的這個國防軍。美國人呢其實也知道這個李承晚的心思，他拿這支軍隊就是想北進，所以美國人走的時候很聰明，他沒有給李承晚留下重武器。我不給你重武器，我看你怎麼進攻，你只能防守而已。其實蘇聯呢也是這個心思。1949年3月，就是蘇軍全部撤退以後，金日成到莫斯科去了一趟，去見這個斯大林。當時呢，表面上是搞一個經濟文化上什麼協議，這是公開的訪問。但是私下裡，金日成談到了
國家統一的問題。斯大林当時提醒他說，國家統一可以，但是不能使用軍事手段，你可以和平统一，不能打仗，除非李承晚发动进攻，你可以反擊，那個時候你可以用軍事手段。這就是斯大林給金日成畫一條線。那麼金日成就回來了，回來嘛心裡挺不踏實，所以4月份他就派金一，就是当時朝鮮人民軍的總政治部主任，到了北平來找毛澤東。那個時候毛是剛從西柏坡搬到北平，還沒進駐紫禁城呢，還在這個香山那個雙琼別墅。然後他見了毛劉周朱，談了一圈什麼意思呢？說你来主要談什麼？他談了2個問題，一個主要就是想要軍队。他說这個北朝鮮沒有軍隊，我們知道這個中國人民解放軍裡頭這個朝鮮族部隊，有那麼一批人，所以金日成同志想問主席能不能把這批人讓我帶回去。但是毛就跟他解釋說这個沒問題因為朝鮮人這個在東北就是在2戰結束的時候有200萬人，這200萬人呢國籍都不定的。他原來是朝鮮的，他們祖輩的就遷到中國來，因為中國一直是戰亂，所以呢，有的人加入了中國籍，有人沒加入，有人放棄长籍，有人沒放棄，非常混亂。那個一直到1952年，中國政府才解決這個朝鮮族的國籍的問題，就是你不能擁有雙重國籍嘛。但那個時候是非常亂的，所以這批人後來加入了林彪的部隊，就是原來這個四野的時候。就組成了專門的朝鮮族部隊，一個是164師，一個是166師，就是整師的建制，從師長到戰士全都是朝鮮人。這2個師，毛跟這個金一說呢，說現在這2個師沒有南下，就林彪部隊入關的時候，他們2個師呢留在了東北，一個在瀋陽，一個在長春。說我給你寫個條子，你到瀋陽找一下高崗。然後這2個部隊你可以馬上帶走，而且我給你配齊全部武裝，但是還有一部分人，大概應該有15000多人，已經隨着林彪的部队南下了。他不是整建制的這個朝鮮人部隊，那是什麼朝鮮排了或者朝鮮連、朝鮮營等等的，就分散在各個這個部隊當中。這批人呢，現在正在打仗，現在回不來，等這個南方戰事結束。我把這批人集合在一起，給你送回去，這個問題就解決了。第2個就是朝鮮提出，要建立這個東方的情報局。什麼意思？情報局是當時是在歐洲有，就是1947年9月份，斯大林在那兒建立的，就是歐洲共產黨工人党情報局。把整個這個共產黨的力量給統合起來，但是這裡邊呢沒有亞洲國家，所以當中國革命這個勝利，然後再加上朝鮮，再加上當時越南，這個革命形勢也很好嘛，所以金日成提出來想擁戴毛澤東建立這個。就是這東方情報局，提出這麼一個想法，當時毛答復說現在不着急，說這個因為中國革命還沒有完全成功嘛，還這個雖然大局是已定了，但是新的國家也沒有成立，所以這個事以後再商量，然後在這個時候，毛澤東提了一個問題，就是金日成要這個統一的問題。他說，在這個時候，我建議你們不要採取軍事行動，這個實現國家的統一。為什麼？他說這個，因為美國人或者日本人很可能這個干預參與進來，但我不能幫助你們，因為中國軍隊，中國共產黨的軍隊這個時候都已經南下，說什麼時候等我完成了統一以後，我可以揮師北上。來幫助你解決這個朝鮮統一的問題，
就告訴這個誰，而且還說啊，反正咱們都一樣，都是黑頭髮、黄皮膚，誰也看不出来，我们都穿上朝鲜服装就过去了，这戰爭就結束了。所以，這個49年的4月份的時候，這個誰帶回去的信息，金一帶回去信息就是中國共產黨也不支持金日成發動這樣一場戰爭，所以事情呢就放下了。過了幾個月，1949年6月，美國軍隊全部撤走了。這個時候，金日成覺得時機到了，你美國軍隊都沒了，就剩他跟李承晚了，所以他就設計了一個叫翁京半島作戰計劃。翁京半島呢，就是大家如果看朝鮮地圖，在西邊，就是在你的左手邊有一个小三角，那個凸出來一塊地方，那個地方就叫翁京半島。他的計劃呢是把人民軍的幾個師呢在翁京在這個38線依次排開，然後首先呢在翁京半島發動進攻。如果美國人沒有什麼重大的反應，那麼他就全線出擊，估計兩個星期可以結束戰鬥，就佔領整個南朝鮮。那麼這個計劃呢，就交給了蘇聯大使史蒂科夫。史蒂科夫看完了以後呢，非常欣賞，說好，這個計劃好，進可攻，退可守，說拿下整個南朝鮮嘛，半個月，說不拿嘛，問題也不大，反正這個戰線至少縮短600里，就報到了莫斯科。但是，莫斯科一直沒有回音，什麼原因我們現在不太清楚，因為沒有看到文件。但是到9月24號，突然這個蘇共中央政治局做了個決議，這個決議呢就通過史蒂科夫呢轉給了金日成。什麼意思呢？他講說這個你們設想的這個戰役，莫斯科不同意。他說，因為這樣一場這個局部的戰爭勢必引起整個朝鮮的大戰，而那個時候呢，它的結果就會引起美國跟蘇聯在朝鮮這個發生衝突，所以這個是不可取的。第二，就是說你們也沒有做好準備，不可能這個半個月就解決這個戰鬥，所以建議朝鮮勞動黨建議金日成呢，繼續採取和平統一的方法，就你只能和平統一給他出了很多主意，你搞宣傳多貼點標語金日成接到這個電報以後呢，非常沮喪。那個史蒂科夫向斯大林報告說，金日成痛苦萬分，但是毫無辦法。這樣，就是到了9月份的時候，這個事情還是沒有進展。跟着就是10月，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了，金日成又來勁了，說你毛澤東你說的，說你中國統一了以後，你是幫助我統一，你現在在天安門城樓上已經宣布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了，所以他就給毛發了個電報，說是不是現在該輪到我統一了？這個時候毛就很難辦，為什麼呢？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其實呢不是毛原來預想的，在這個時間，他原來想在1950年什麼時候，再成立這個新的政府，因為當時整個這個南方的問題沒有解決嘛，你不要說台灣跟西藏問題沒有解決，整個廣東、四川、西南都沒有解決的嘛，那會兒重慶就天安門，所以毛呢原來是想等這個至少把大陸的問題都解決以後再成立新的政府，但斯大林不幹，說你毛澤東你不能這樣，你老不成立新政府，你讓我們很為難，我們到底是承認你們還承認蔣介石？所以後來說好吧，那就11就成立了，所以他不好答復這個金日成，那麼他就給斯大林打了個電報，說這個斯大林同志，這個金日成現在還是想，就是採取武裝的手段解決統一問題，又來找我，我現在就不太好辦，你看是不是你出面？11月5號，斯大林回電，說毛澤東同志在朝鮮的問題上，我和你的立場是完全一致的，
這個問題呢，你不要着急，我來說服这个金日成。所以到了11月份的时候呢，苏联和中国的意见还是一致的，是不允许金日成发动这样一场战争。那么我们看到的，在俄國大使館和莫斯科之間往來電報，一直到12月，就經常不斷地出現這種電報，就是莫斯科在責問蘇聯大使和蘇聯顧問，軍事顧問，就是因為朝鮮半島在38線附近不斷地發生這個零星的軍事衝突。就是一會兒你放一槍啦，一會兒我打一炮啦，就是鬧點事兒。所以這個莫斯科非常煩惱，就是經常是發電報罵他們，說你們怎麼搞的？這顧問一天到晚這點事兒都幹不了，就老讓這個說你們的主要任務就是不要讓朝鮮半島處於緊張狀態。你說你都做不到，他是做不到，因為兩邊都想打，你說都把部隊懟到那兒。可不是一會兒他打他一下，一會兒他打他一下，所以到12月底的時候，大概還是這種狀態。這個時候，毛澤東到了莫斯科，毛去呢，當然主要是去談這個中蘇同盟條約的問題。但是你看，毛澤東跟斯大林的第一次見面，就是12月16號兩個人的會面，第一段話講的就是這個問題。斯大林問毛澤東同志說：“你找我有什麼事情要問嗎？”毛答說：“我想請斯大林同志對未來的這個亞洲國際局勢做一個估計，說和平究竟能維持多久？因為中國現在剛剛建國，需要一個和平的國際環境，搞這個經濟建設。”斯大林說：“我想這個10年到15年應該是沒有問題的。”然後他又開了個玩笑說：“只要你不打，金日成不打，我想20年都有可能。”意思嘛，就是利用這個20年的時間，你們好好搞和平建設。當然後邊他們談了很多問題，一會兒我會講到。從這兒我們可以看出來，就是到12月底的時候，這個時候雙方的看法還是完全一致的，就是要保持亞洲處於一個和平的環境，不在這裡引發什麼衝突，特別是軍事衝突。但是不到1個月，事情就起了一個天翻地覆的變化。從現在檔案文獻看，1月17號，這個朝鮮駐中國大使李周淵呢，他要上任。那麼按照慣例呢，金日成就組織了一個這個歡送的這個宴會，請了這個中國大使、蘇聯大使各方的官員，大家來開會。一邊開會，然後就是吃飯嘛，設宴招待。這個酒過三巡，金日成就醉了，這不真醉假醉不知道，反正他這搖搖晃晃起來，就又吵又嚷，就一把抓住這個史蒂科夫蘇聯大使的手說我現在非常痛苦啊，這個。他說：“你看朝鮮這個幾千萬南朝鮮勞動人民在水深火熱當中等着我去解救，但是這個斯大林同志不讓我去這個說非讓我用和平統一的方法，這個現在和平根本就沒用啊，說讓我等着金日成不是李承晚發動進攻，我再反攻，他到現在這個李承晚也不進攻，我怎麼反攻？游擊隊也不解決問題，我只有打過去，有點。”說這個醉話，這個史蒂科夫呢已經被莫斯科這罵得狗血淋頭他當時汗都下來了，他還不知道該怎麼答復，趕快指金同志您這喝多了，趕快回去睡覺去吧，給扶走了。回去，他就給斯大林寫了一個長電，就整個把這個開會的整個情況，金日成怎麼表現，一會兒找這個參贊，一會兒找這個大使，講了這番話。詳詳細細地做了個匯報，然後最後他寫了一個判斷，他說：“我判斷金日成，他是這個其實是借着酒意，說出了他埋藏在心裡很久的話，因為他不敢講。你想誰敢批評這個斯大林呢？還這個埋怨毛澤東，
說毛澤東說話不算話，他说他統一完了幫着我，結果他现在統一完不理我了。这話他只有借着酒劲才能說出来。那麼19號，斯大林接到了这封電報，一直沒有反應。過了10天，就是到了30號，斯大林突然給史蒂科夫發了個電報，說請轉告金日成，我同意他的計劃，但是這件事要做得非常縝密，不能冒風險。你請他到莫斯科來，我要當面和他談。這個電報是我們迄今為止發現最早的一封，就斯大林為朝鮮戰爭開放綠燈。過了2天，2月1號，斯大林又追了一個電報給這個史蒂科夫，說前天說的這個事兒非常秘密，不得告訴任何人（括弧包括中國人）。這2個電報說明什麼呢？第一，斯大林改变主意了，他原來不同意這個採取軍事手段解決朝鮮的統一問題，但是現在他同意了金日成的計劃。但是具體怎麼辦還沒有商量好，他要金日成呢和他這個當面來談，但是這件事呢要背着中國人。為什麼呢？因為當時毛澤東還在莫斯科呢嘛，所以他說你現在不要来，啊，你現在来了不跟毛就碰上了怎麼办？也就是說，到1月底的时候，蘇聯的政策變了，但這個時候毛還蒙在鼓裡，毛不知道這事兒。這個2月17號，毛澤東就走了。啊，周恩來也走了，這中蘇同盟條約簽訂完了，後來他們就都走了。啊，3月8號的時候，斯大林發了個電報給金日成，說現在你可以來了。所以金日成呢就做了一番準備，然後坐着火車咚，大概4月10號就到了莫斯科。一直談了半個月，他們2個人。談到4月25號離開莫斯科，關於這一段歷史呢，現在沒有任何文獻解密，就是斯大林跟金日成究竟談了什麼，怎麼談的，現在這個俄國檔案就是沒有解密，可能是因為非常隱蔽啊，這個什麼原因我們不太清楚。我只在這個斯大林的克里姆林工作日志當中，因為斯大林從1924年1月1號他當了總書記以後呢，這個就搬到克里姆林宮辦公了。然後克里姆林宮呢有一個工作日志，每天誰進入斯大林的辦公室，几點幾分進，幾點幾分出都有記錄，啊，就很像中國這個原來皇上那起居注一樣，都有人給記着。哎，就在這個當中，記了一次金日成進入克里姆林宮，那個應當是正式會談，但即使這個正式會談，現在也沒有這個文件，也沒有文獻披露，啊，那更不用說那個在孔策沃呀什麼那些別墅裡的秘密會談。現在史學界知道這個談話內容的渠道是回憶錄。為什麼呢？是因為當時跟這個給金日成當翻譯的這個人，他後來叛逃了，啊，後來到50年代，這個朝鮮問題非常複雜，很多人叛逃，有逃到蘇聯的，有逃到中國的。這個人呢是逃到蘇聯去了，啊，逃到蘇聯以後，後來他這個寫的回憶錄，還有其他一些相關的人寫的回憶錄。基本上描述的对這段歷史的這個描述是利用的他這個回憶錄，談的是否準確，就沒有很大的把握。但是我個人分析，我覺得8、9不離10，啊，因為跟後來的文獻能夠基本上能夠符合上。什麼意思呢？他主要談了這麼幾個問題。第一，說金日成呢是非常擔心啊這個美國人干預的問題。
所以他主要問金日成說：“你要打起来，万一美國人要干預怎麼辦？”啊，說金日成呢，这个充滿信心的回答說：“斯大林同志，這個不是問題。啊，說第一，我發動的是一場閃電戰，啊，4天就解決戰鬥，這美國人根本來不及這個反應。而且他跟朴憲勇一塊兒去的。”朴憲勇呢，當時是朝鮮勞動黨的朝鮮共產黨主席，後來南北分裂以後呢，他在漢城就待不住了，他就遷到北朝鮮來，北朝鮮呢就成了勞動黨的不是勞動黨，就是這個北朝鮮這個副首相兼外相，當時他威望非常高，他那會兒金日成幹什麼事都拉着朴憲勇。拉着他說：“朴憲勇同志在南方有20萬勞動黨員，只要我這一開槍，那邊就起義，裡應外合。美國人沒反應呢，戰爭結束了。”說他怎麼這個干涉呀？他來不及干涉，他調兵都調不過來，我這戰爭打完了。哎，斯大林聽這有道理啊。當然，我想斯大林相信他這話也不僅僅是這個，還有其他，比如說這個美國的一些聲明啊，或者這個蘇聯截獲的美國的這個情報，關於這個橄欖枝計劃，就是他這個說的呀，主要不在於金日成是不是發動閃電戰或者戰爭能多少結束，其實主要是美國的這個戰略預測，因為這個時候蘇聯國防部已經得到了美國的這個計劃。就是美國原來設計的，在朝鮮，如果朝鮮發生戰爭的話，美國軍隊呢立即撤離，不在朝鮮半島跟共產黨打，就守住日本海就完了，啊，不去爭奪，因為那個他們認為這個朝鮮半島沒有什麼軍事意義，啊，這個坦克都開這個開不開，整個就是一個大山，有什麼可打的，就拉倒，所以這個。斯大林這一點呢是比較放心了，那金日成又有這個保證，又有這個信心。第二個問題，那就是斯大林非常關注的，他說這個事兒啊，我同意了不算數，你一定要找毛澤東。說朝鮮的問題呢，你要要找毛澤東同志解決，說他。按他那個原話是講，說毛澤東同志是這最懂得東方的問題，最會搞武裝革命了，啊，說你去向他好好請教去。他說再一個，就是將來如果出了事兒，如果美國人干預，他說我可是幫不了你的，啊，那個時候呢，這個你就要靠這個中國同志，啊，金日成呢就是當時是接受了，說那好，就走了。走了以後，這個斯大林遲遲不見金日成有所動作，非常着急。想了想，他5月3號，斯大林給毛澤東發了一封電報，說：“毛澤東同志，不久前金日成同志到我這裡來了，我們談了一些問題，談的是什麼，容他當面向你稟報。”所以你在這兒你可以看出斯大林這個心思啊，這個事是他決定的，但他決定以後呢，他知道毛澤東肯定反對，他又不好自己直接跟毛去談這個事兒，所以他要求金日成一定要去談，啊，為什麼這樣？我想他出發點有2個，第一，這個朝鮮問題和其他亞洲的問題，按照當時中蘇的這個分工是歸中國管的，不應該歸蘇聯管。1949年這個夏天，劉少奇到莫斯科的時候，當時斯大林跟他講，說呀，這個中國共產黨是很了不起啊，你看自己就把天下打下來了啊，這個很能幹。說以後這樣子。整個國際共產主義運動呢，咱們兩家這分工合作，歐洲的革命以後歸我管，亞洲的革命就拜托中國共產黨了。所以劉少奇回來跟毛匯報，但是毛當然很高興，是吧？這個亞洲嘛就歸他管了。
但是你這個時候，金日成自己不是這個斯大林自己私下跟金日成決定了朝鮮的事情，而背着毛澤東，這不是一個很大的麻煩？你將來怎麼面對毛澤東啊？你已經把亞洲問題托付給人家了，然後你背後捣鼓，搞了一個，而且這個問題恰恰就是毛不同意的，所以他要解開這個扣啊！你不中蘇同盟條約剛簽訂，你就背後搞这個捣鼓這事兒，你想他怎麼說得出去呢？第二個，就反映出斯大林這人做事是非常的縝密。就是虽然他判断美國人不会出兵，而如果他要認為美國人一定會出兵的話，他就不會發動這場戰爭。所以他判斷美國人不會出兵，但萬一美國人出兵了怎麼辦？這蘇聯他又不能上，他不能跟美國在朝鮮刀對刀槍對槍的幹，那個時候就只能靠中國人。所以这是斯大林的一個比較深遠的一個考慮。所以他在催促金日成說：“你得趕快去。”結果到了5月12號還不動身，斯大林着急了，就又發了個電報給史蒂科夫，說：“怎麼搞的？你這個金日成還不去北京？”這個史蒂科夫跟金日成一講，第二天13號，金日成就趕快跑到北京來了。13號晚上，毛澤東跟金日成進行了會談，一談就談崩了。金日成講說：“毛澤東同志，我呢剛從這個莫斯科回來，斯大林同志已經同意我的計劃了。”這個毛澤東說：“不會吧？說我也剛從莫斯科回來呀，這斯大林沒跟我說這事兒。”不是，說您走了以後我才去的，這就談不下去了。啊，一個說是斯大林同意的，一個說不知道。半夜11點半。周恩來緊急召見羅申，蘇聯大使，就把這個事兒前前後後跟他講，說金日成來了，說什麼什麼，說斯大林同意的，怎麼樣，說毛澤東同志要求斯大林同志立刻給予答復，到底是不是這個蘇聯同意的這個事兒。所以是這個羅申呢，緊急又發了個電報回去。14號上午，斯大林回電。說這個，請轉告毛澤東同志，由於國際形勢發生了變化，史蒂科夫同志，不是這個菲利波夫同志，就是斯大林了，同意朝鮮同志們的意見，但是這件事兒最終要聽中共中央同志們的意見。如果毛澤東同志認為現在這個不合適的話，那麼就講這個什麼朝鮮的統一啊、民族的解放啊，就要推遲。但到底怎麼辦？你們自己商量。嘣，就把球給踢回來了。所以14號下午毛接到這個電報以後，就很難辦。啊，這都知道這個斯大林跟金日成確實已經經過商量的這個事情。所以到15號的時候。兩個人再會談，毛的態度就全變了，啊，這個根據這個蘇聯大使的匯報，和北京這個駐北京的蘇聯大使，就是還有駐朝鮮兩個蘇聯大使都講了這段後來會談的這個內容，然後把這個內容報告給莫斯科。那麼根據這個電報呢，大意毛澤東是這樣講的，說這個金日成同志啊。說我不是不同意你用武力解決這個國家的統一的問題，槍桿子裡面出政權嗎？我就是這麼幹的，啊，所以這個你這樣做呢是正確的，但是我原來的計劃是，你容我先解放了台灣，等我把台灣拿下，我把部隊往北調，然後幫助你一塊兒去解放南朝鮮。啊，那不是很順理成章、很容易的事情嗎？啊，说但是現在既然斯大林同志和你已經決定先這個讓你採取行動，那麼我就把台灣的事情放一放。啊，你就先打，啊，那麼請你告訴我，現在你需要什麼？
是要人還是要槍？说那个金日成当着蘇聯大使的面一拍胸脯，說我所要的一切，斯大林同志都給我了，揚長而去。所以毛非常生氣，而且走了以後就沒消息了，從來跟這個中國之間的這個電信來往就中斷了，沒有。實際上，從現在看到的檔案文獻，包括回憶錄的材料，原來呢，朝鮮人民軍確實做了一個作戰計劃。但是因為他們沒有打過仗，這個特別是沒有打過大規模的這種戰爭，所以這個他們這個參謀部設計的這個計劃就是很不成熟吧。那麼送上去以後，蘇聯顧問一看，哎呀，說你這什麼計劃？你都不知道先打炮還是步兵先進攻，給燒了扔了，說還是我們來一個吧。所以實際上真正朝鮮戰爭的作戰計劃呢，是蘇聯人這個。蘇聯紅軍不是蘇聯顧問制定的，叫做先發制人的作戰方案，啊，這個整個這個文件已經解密了，啊，它就是設計的非常精密，就是這個凌晨4點打炮40分鐘以後呢，這個分7路進攻，啊，什麼哪路打哪路打哪，然後包抄那個漢城怎麼樣設計的，4天以後拿下漢城。就整個這個作戰計劃非常嚴密的一個，原來這個計劃寫的是7、8月份發動進攻，因為他認為這個準備時間太短，但是金日成不幹，說不行，說到7、8月份下雨了，這個對部隊展開呢非常困難，所以必須在6月份完成。後來就定到6月25號，因為那個是個週末，啊，說敵人不會有防備，怎麼樣，就確定日子也確定了。確定了以後，蘇聯就這個軍隊。因為當時呢，朝鮮部隊的蘇聯顧問呢是非常多，他是從排長開始就配一個顧問，排長一個顧問，排長、連長、營長，一直到這個參謀總部，啊，整個都是蘇聯顧問，所以實際上整個這個戰爭的策劃和準備是在蘇聯的這個幫助下搞起來的，啊，那麼。一切都做好了準備，所以到6月25號，這個大炮一響，這個戰爭就開始了，而且開始的確實非常順利，啊，果然按照這個原來的作戰方案，是4天以後，6月28號拿下了漢城。金日成呢非常高興，啊，我看他給斯大林又發了個電報。說斯大林同志啊，現在我已然拿下漢城，啊，我準備把朝鮮政府遷到漢城，同時我希望蘇聯顧問團也遷入漢城，因為我們現在馬上要開一個隆重的這個慶功大會，電報就發過去了。就斯大林一看這電報，非常生氣，啊，馬上給他個回電說：金日成同志。你只是佔領了南朝鮮的幾座城市，李承晚的軍隊都在向南逃跑，你不趕快組織部隊去追擊，你開什麼慶功會呀？啊！他再一說，這個我不同意，蘇聯顧問團遷入平壤，啊，我以前跟你講過，蘇聯人是不能過38線的，我現在仍然堅持這個意見，所以你趕快組織部隊追擊。這個金日成一看，喲，還得追啊，馬上把部隊重新組織，慶功會不開了，這是組織兩路軍團，沿着東西海岸線這個往下追。在這個時候，美國軍隊參戰了，因為美國反應的非常快。這裡又出了一個問題，就是美國為什麼會參戰？因為美國原來計劃是不參戰的。就如果朝鮮打起來，美軍是這個退守這個日本海的呀，那為什麼這個戰爭一打，美國又參戰了呢？啊，其實這個呢，我們現在看美國的檔案，其實能解釋得非常清楚。就是在4月份的時候，因為啊，
這個我就得稍微往前講一點，因为美国原来对这个亚洲问题，包括对中国和对朝鲜，它是一种什么态度呢？就是等待尘埃落定，它不是说要干预中国的事情，或者干预朝鲜的事情，它有点拿不定主意，就到底该不该这个干预，特别是在蒋介石一路败退的情况下，那麼到了12月份的時候，這個問題就已經迫在眉睫，他必須要解決。為什麼？因為毛澤東已經到了莫斯科，而這個中華人民共和國已經成立，那麼蔣介石呢已經把國民政府遷到台灣去了，這樣蘇聯這個馬上要跟中國可能要有一個新的戰略行動，你美國就要表個態啊，你到底是繼續承認蔣介石的國民政府呢，還是承認中華人民共和國？你到現在再不表態，就這個說不過去了嘛。所以這個12月29號，美國國家安全委員會就是討論這個事兒的時候，產生了激烈的爭論。那個時候呢，軍方的意見是不能再退讓了，啊，像這個國防部啊，什麼參謀長聯席會議認為呢，說這個美軍在這個中國軍隊一路往南下打，美軍就一路撤退，現在就剩一個台灣了。如果美軍再撤退，那麼把台灣就讓給中共，這個會對美國在太平洋的防禦線這個造成很大的威脅，所以不行，說不能再退讓，一定要保蔣介石，要保台灣。但是國務院的意見不一樣，艾奇遜講說，我們現在不能從軍事上看問題，必須從政治上看問題。什麼叫政治？說你們想想，美國的敵人是誰？美國的敵人不是中國人，是俄國人吶。說如果美國現在把他的主要的兵力、這個錢財都用來跟中國人打仗，跟中國人這個發生衝突的話，那麼只能讓俄國人這個站着看笑話。這樣我們從戰略上的選擇就失敗了。所以戰略的選擇最重要的一點是不要讓中國跟蘇聯結成聯盟，至少讓毛澤東保持一個中立，這樣在美蘇兩個大國之間的就一個寬大的這個緩衝地帶，就不會發生美蘇之間的衝突。這個杜魯門一聽說你這講的有道理，但是你怎麼不讓中國跟蘇聯結盟？這個艾奇遜說這非常好辦，你把蔣介石賣了就完了嗎？說共產黨現在就差台灣沒解放，你把台灣讓給共產黨，他一定感激你的好嗎？他這樣子他就不會跟蘇聯搞到一起去。嘿，杜魯門一聽說這話好，所以1月5號杜魯門就公開發表聲明。因為來不及了，你再傳遞信息，他也沒地兒傳去，怎麼就公開講？那會兒毛澤東已經到了莫斯科，搞不好他們倆就簽了約了，怎麼辦？所以1月5號發表公開聲明，講台灣從來就是中國的領土，美國對台灣沒有任何野心。如果這個台灣海峽發生了一場戰爭，那是中國的內戰，跟美國一點關係都沒有。什麼意思？說共產黨你要打台灣，你盡管打吧，跟我美國沒關係，我不參與。他這話當然是說給這個毛澤東聽的了，他又怕毛澤東沒聽明白，所以1月12號呢，這個艾奇遜又發表一個公開講演，這講的就更露骨了，說呀，歷史上中美就是友好的。他說中國同胞們，你們想想，他說我們美國人什麼時候侵略過中國？啊，八國聯軍也沒我們的份兒啊！說到現在，中國那麼多這個外國租界地，有美國的這個租界地嗎？沒有啊。而二戰的時候給了中國多少援助，不是美國人給的？他說：“但你們想想，你們丟失的東西都哪兒去了？什麼新疆現在在誰的控制之下呀？外蒙古是怎麼分出去的呀？還有你們東北的150萬平方公里現在哪兒去了？”所以他這個講話一傳到莫斯科，這斯大林氣了，說這不是這明擺着挑撥離間嗎？這個啊，所以美國人的設計呢，他當時想，如果中國人能接受這套美國的這個暗示哈，
不跟蘇聯簽訂條約，不搞中蘇同盟，那當然美國的政策是會一個樣子，相反就會另外一個樣子。但是美國人沒有想到，2月14號中蘇同盟條約簽訂，而且公布了。這個一公布以後，整個美國的戰略思想就發生了一個根本性的轉折。這就是4月份出台的國家安全委員會第68號文件。現在這個文件，我看在學術界重視的不夠，當然有人專門研究它，因為這個文件原本是針對這個蘇聯的核武器爆發，因為49年這個8月份蘇聯爆發了這個試爆了第一顆原子彈嘛，這樣就打破了美國的核壟斷，再加上中華人民共和國成立，再加上中蘇同盟條約簽訂，這個給美國人造成一個非常大的壓力。從他們討論的結果看，美國人呢認為，就是当時的政策这些制定者認為，中蘇同盟條約的簽訂，標誌着什麼呢？標誌着共產主義勢力已經在歐亞大陸連成一片。你想，蘇聯跟中國一結盟，那不是從歐洲一直到亞洲，整個社會主義陣營就連成一片了。這美國的防禦呢，它就不是一個歐洲的問題。原來冷戰所謂遏制戰略，這個凱南的一些想法啊，它遏制都是在歐洲的範圍內，他不想把這個事情擴大到這麼這個亞洲這麼遙遠的地方。但是現在不行了，現在共產主義就從這個大西洋一直跨到太平洋了，你怎麼辦？所以必須全面圍堵。叫全面遏制。所謂全面遏制，按照这个68號文件的解釋，就是不能讓共產黨勢力在任何一個方向有所突破。這個時候，美國的這個防禦戰略呢，已經發生了變化。因為從全面遏制的這個理論出發，美國不能讓共產黨勢力在任何一個方向有所突破。不管你是朝鮮也好，台灣也好，或者越南，你在哪兒突破，他就應該在哪兒給你頂回去。這就是68號文的一個精神的主旨。但是時間因為非常緊嘛，所以它沒有，我們現在看美國的沒有形成那個實施文件，就是這麼一個方案，怎麼在各個部門海軍空軍去實施它，現在還沒有。因為時間很緊，2個月不到就朝鮮戰爭就爆發了。所以朝鮮戰爭一爆發，美國的第一反應就是要把共產黨頂回去，而這個意見就是這個艾奇遜提的，所以這就涉及到美國的這個聲譽的問題、名譽的問題。如果朝鮮你不給他頂回去，他在越南打怎麼辦？你接不接這招？越南打完了，馬來西亞再給你捅一家伙，你接不接？所以他說現在一步都不能讓，必須頂住。就是共產黨現在在任何一個方向上突破，你都要把它頂住。這就是美國為什麼突然決定參與朝鮮戰爭的這個原因那麼美國一參與朝鮮戰爭，這個問題就複雜了，立刻就引出了一個重大的問題說你金日成能不能頂得住？金日成如果頂不住怎麼辦？斯大林是很有考慮的，所以7月2號，這個羅申呢就找周恩來談，說斯大林同志，已經注意到美國出兵了，不知道中國同志有沒有做好準備這個斯大林同志認為呢，中國應該做好準備，萬一這個金日成要頂不住，怎麼樣？那周恩來說呢，說這個毛澤東同志已經想好了，所以我們現在呢已經這個在籌建這個東北邊防軍我們要準備集中3個軍先到東北。如果美國要是這個越過了38線的話，那麼我們願意出動陸軍，這個去跟美國人打，但是希望蘇聯出動空軍。因為我們沒有空軍那我們光靠陸軍跟美國人怎麼打？提出了空軍的問題。
這個羅申當時當然没法回答這個問題。7月5号，斯大林直接给周恩来发了个電報，其中談到他很贊同中國的這個方案，另外他最後答覆說，如果美國軍隊越過38線，那麼蘇聯將出動空軍協同這個中國作戰，協同中國的陸軍作戰。所以實際上，蘇聯空軍出動的問題呢是，在7月初的時候，斯大林就已經有所考慮，而且做過承諾，這個事兒，因為過去爭論也很大，那俄國學者說沒這回事兒，中國學者就說後來斯大林出爾反爾，俄國學者說沒有，那從現在檔案解密的情況看，那斯大林7月5號確實是給周恩來打過這個電報，那麼從這以後的情況，它大體上是這樣，開始這個朝鮮人民軍進展的很順利，但是到了這個8月份的時候，因為這個誰，因為美國人開始呢，他確實這個部隊調動不過來，他美國在這個日本一共就4個師，所以他開始呢只能靠空軍轟炸。最早派了1個營的先遣隊在大田着陸，結果全軍覆沒。你想，那朝鮮人民軍就人海戰術，像浪一樣的嘩就往南滾，你是1個營這個跳傘下來，那不全給捲裡頭了，所以這個一直退到什麼呢？退到這個洛東江，就是大概到了整個朝鮮半島南端，這個地方，慢慢的才穩住腳。而這個時候，美軍的登陸才開始實施，它都有個準備過程嘛。所以在這個時候呢，金日成就感到就很沒有把握了。我看了有一封電報，就是大概在8月初的時候吧，因為這個朝鮮人民軍他沒有經歷過這樣現代化的戰爭，所以那個飛機一轟炸，一弄，整個部隊全亂了。金日成呢就給斯大林發了個電報，要求蘇聯顧問呢必須南下，說你這個蘇聯顧問不南下，我這個戰爭沒法打了已經。那後來斯大林還是答應，雖然斯大林很不滿意，史蒂科夫這個就是首先答應了這金日成這要求，但是他也沒辦法，他也知道如果蘇聯顧問要不南下的話，金日成的部隊真的就亂了。但是他就提了一條，說這個這個可以派顧問去，但是把軍裝全脫了。你們誰到朝鮮去，南朝鮮去，都算是這個《真理報》的記者，是你們自願去的，跟政府沒關係，然後他又跟史蒂科夫打了個專門寫了一段，他說這個事兒呢，就你個人負責，不能。他們死了沒關係，但是不能讓他們落在美國人手裡，這他主要是不想，就是斯大林不想留下一點痕跡，就是蘇聯在參與這場戰爭。我還看一個電報很有意思，他不是援助這個北朝鮮一艘軍艦所以這蘇聯人呢就開着軍艦就進了這個港口了，進完了人就要走，這金日成不讓走，說你不能走啊，你們走了我們怎麼沒人會開這軍艦了？給斯大林發一電報，說您能不能把你這個領航員呀、駕駛員都給我留下？說要不然你們走了，我們這軍艦等於沒人開，沒用嘛。斯大林回電，不行，說我可以幫你訓練這個駕駛員吶、什麼領航員，但是蘇聯的這個人員必須撤回，他不能參與戰鬥。包括汽車也是，一次給了蘇聯給了朝鮮這個3000輛汽車，朝鮮沒那麼多司機呀。說就是跟那個蘇聯要司機，斯大林也是說這個我可以幫你辦個這個駕校，司機沒有，後來就又找中國人要，這是從東北派了一大批司機過去，所以當時斯大林的這個想法呢，就是避免讓美國人不是讓這個蘇聯人呢，就是給美國留下這個借口實。金日成呢就有些怨氣所以他就跟這個史蒂科夫講，他說
蘇聯人也不幫我，那麼應該讓中國人来幫我。說既然美國都出兵了，已經美國人可以幫助李承晚，为什麼中國人不能幫助我呢？那毛澤東也提出這個問題了。毛呢，其實從7月份開始就想把部隊派過去。從我們現在看的中國的檔案文獻和這個俄國的檔案文獻，兩邊這個一對比，他至少有3次提出這個問題。當時中國的設想呢是這樣子的，全部換成这個朝鮮人民軍的這個軍裝。我在俄國檔案裡，因為我還專門看了那麼一段，他講的就是我們要的這個人民軍的制服的樣板什麼時候這個給我們發過來，說急需這個，因為他要把整個換成這個朝鮮裝過去，所以他本來的設想呢是，把幾個軍的部隊全部變成朝鮮人就過去，仗反正打完就完了。特別是到了這個8月份，8月份在洛東江這個戰爭就處於這個膠質狀態，這個他們也打不過去，這個誰也反攻不過來，這樣子斯大林這個毛澤東就非常擔心，所以他給金城這個通過誰啊？通過这個中國的聯絡官叫柴君武，啊，就後來的柴成文轉告金日成，說你這樣現在非常危險，啊，也通過蘇聯大使轉告幾條路線，渠道來告訴，因為朝鮮是一個狹長的島國嘛，兩邊隨時可以這個美軍可以從側後登陸，說如果一旦被切斷這個後方的話，你整個全軍就完蛋了。所以你要用重兵來防守東西海岸線，但是我知道你現在抽不出重兵來，他說我有啊，他說中國軍隊可以換上朝鮮的服裝過去幫你守後方，你呢在前邊打。金城覺得這個想法非常好，所以他就找史蒂科夫，就說你請示一下斯大林同志，說我們現在就想讓中國出兵。結果這過了好幾天，他追問說莫斯科沒答復這事兒，沒答復嘛，他就不敢動，啊，就這樣子呢，就拖一下就拖到9月份，啊，當時啊，毛都跟這個有一封電報說的都非常明確了，毛電報裡甚至說美國的登陸的地點很可能就在仁川或者元山。都在3·8線附近的一個西海岸，一個東海岸，2個港口，啊，說你要特別防止這個，但是當時金日成做不到，啊，那麼斯大林呢後來給他一個回電，啊，因為他這第2次他這個金日成又要求中國出兵的時候，斯大林給了個回電，啊，說你這個主要靠自己的力量，啊，現在這個你不要都老指望別人，說這樣我再給你點飛機和這個什麼大炮什麼這個給你裝備再給你一些，這樣就把他給穩住了。但是9月15號，美國果然就仁川登陸，啊，一舉成功。因為仁川那個地方它確實是不容易登陸成功的，我到那兒專門去考察過，它那個海水啊，這個仁川那個港外海水非常淺。一年啊，就3次4次漲大潮的時候，那船才能靠岸，還靠不了這個整個大岸，它得靠那個月尾島，然後換小船再登陸。而這個漲潮的時間呢，2個小時，所以2個小時，如果你要沒有登陸成功的話，潮水一退，你所有的軍艦就擱淺在那兒，那足夠讓人打半年的。所以美國國防部沒有一個人同意麥克阿瑟的計劃，說你這不是玩命嗎？你這胡來呀！但是麥克阿瑟那人當時牛啊，哎，這誰的話都不聽，結果還就讓他蒙着了。啊，按照美國的戰史書上講，仁川這個地方登陸想要成功偷襲成功1/5000的比率，哎，就讓麥克阿瑟堵着了。9月15號，美國人是7萬人，200多艘大小艦船在仁川登陸，金日成防守
的人不到2个營。你想，2個小時20分鐘就給打跑了。那麼仁川登陸一成功以後，局勢就完全變了。美國人馬上兵分2路，一部分包圍了漢城向北，一部分南下，就把洛東江這個圍困釜山的那個朝鮮人民軍全部給包圍了。這形勢就非常危機了。所以9月17號，周恩來緊急召見這個朝鮮大使，說現在情況已經非常危機，如果朝鮮政府有什麼要求，馬上提出來，我們立刻做。意思就是要出兵嘛，這會兒，啊，劉少奇這個也傳遞了相應的信息。所以到20號的時候，這個朝鮮勞動黨政治局就開會說怎麼辦，啊，說這個到底是讓不讓，請不請中國來出兵？金日成說這事兒還得問斯大林呢，說如果斯大林同志不同意，這個咱們也不敢私自做主啊，到時候斯大林會不高興啊。你講，哦，你要人給人，要槍給槍，要炮給炮，什麼我都給你了，最後你自己私自又找中國人幫忙，這算怎麼回事？所以不行，他說還得請示，又找史蒂科夫說趕快請斯大林，這是情勢危機，你得給我個答復，你到底是怎麼着？因為斯大林一直沒有答復嘛，他已經前面請示了好幾回了，這次斯大林給答復了。9月這個24號，斯大林回電，說這個現在朝鮮金日成和這個朝鮮勞動黨主要的任務就是要堅持，說革命最重要的事情就是堅持。哎，說這點困難算什麼？說20年代有14個國家干涉俄國，我們就是因為堅持，所以我們戰勝了敵人。所以你要發揚革命無產階級精神，什麼什麼大無畏的什麼什麼，你只要堅持下去，勝利終歸是你的。這個金日成一看，這明擺着嘛，這還是不讓中國人出兵，讓我堅持得。大家開會說不行，這還是不能讓中國參與這事兒。這都到了什麼時候了？都到了9月27號。9月27號呢，漢城已經被重重包圍。而南方的這個戰事呢，在平壤是一點消息都沒有，整個聯繫中斷，啊，根本不知道南方發生了什麼。後來逃回來一些部隊說，整個已經這個部隊全部被瓦解了。所以他面臨着很重大的一個危機，就是如果這個時候美韓聯軍要是北上的話，38線沒有一兵一卒防守，他部隊全派下去了，沒了。所以他們又開會商量，9月29號，說到底怎麼辦？這個不行，就是如果這樣子，咱們就看着亡國了就。所以，這個金日成又給斯大林寫了一封親筆信，因為他原來請求這個事兒都是通過蘇聯大使親筆寫了封信，啊，講斯大林同志。這個為了國際無產階級的利益，什麼朝鮮勞動黨和朝鮮勞動人民什麼流盡了最後幾滴血，堅持奮鬥，現在實在堅持不下去了。我們希望蘇聯在這個關鍵的時刻給我們以直接的軍事援助。如果你認為朝鮮你認為蘇聯出兵不合適的話，那麼請你幫助我們組織一支國際志願部隊。金日成啪，電報發出去了。30號，斯大林接到電報。10月1號，斯大林回電，啊，這是直接給金日成回的電。金日成同志，最近我在南方療養，啊，你們那裡發生了什麼事情我不大清楚，看來現在你真的是遇到困難了，但是我以前跟你說過，啊，真的出了問題，蘇聯是幫不上忙的，啊。我認為現在最好的辦法，是請中國人出來幫你，啊，他說這個問題呢，你不用着急，我會跟毛澤東談的。發了個電報回去，金日成一接到電報知道了，所以連夜給親筆就給毛澤東寫了一封求援信，啊，現在這個信就在北京這個軍博展覽呢，啊，然後派這個朴一宇連夜往北京送。他也不等這個斯大林的答復，而斯大林呢10月1號確實給毛發了個信，
發了個電報，前提也是這麼說。最近我在南方療養，朝鮮發生什麼事情我不大清楚。金日成來電說他實在堅持不下去了。我認為你原來做好，你說你不是說你原來都做好了軍事準備嗎？我認為現在是應該出兵的時候了，請告你何時出兵。10月1號，毛澤東正在天安门城樓上檢閱呢，接到這電報，那麼當時他只是跟这個劉少奇、周恩来、朱德商議了一下，這個也是回憶錄裡寫的，沒有文件，因為他們在天安門城樓子上嘛，沒形成文件。所以10月2號的凌晨3點，毛澤東起草了一封電報。什麼意思呢？這個電報我們現在在這個建國以來毛文稿上給他發表了，但是只發表了中間一部分，是告訴斯大林說中國同意出兵，10月15號先出4個軍，然後怎麼第一批、第二批再怎麼樣。這是10月2號凌晨3點，等到了這個白天天亮了，這個總得開個會商量一下。這個政治局擴大會，這個不是書記處擴大會一商量，大家都反對，說現在出兵的不是時候啊，該出兵的時候他不讓去，你現在让我們出兵，這不是等着送死嗎？我们跟美国人這個倉促作戰。也沒有什麼準備啊，反正大家都反對。這個時候，毛呢，就把這電報就收起來了，就沒發出去。晚上他連夜就是召見了羅申，就跟羅申講了書記處擴大會議的這個意見，說我們認為目前出兵這個時機不成熟，中國呢。現在很多人反對出兵，他講了幾條原因。那第一是什麼？中國連年作戰這個現在是軍隊厭戰。第二呢是民主黨派反對出兵。第三呢是我們要搞經濟建設。現在這個不能再打仗了。第四呢就是這個我們就是打了也打不過人家。因為中國武器裝備不行，根本沒法跟美國比，这打出去也打不了勝仗，打不了勝仗我們去幹嘛去？寫了這麼一段，但最後毛寫了一句不是毛說了一句，說這還不是最後的意見，我們還要開會討論，就告訴這個羅申，羅申呢連夜就把這個電報就發給了斯大林，那麼。斯大林接到這個電報以後呢，到5號，他又給毛發了個電報，講的什麼意思呢？說呀，他不是中國不是電報說現在出兵不是時機嘛？斯大林講說現在出兵是最好的時機。他說你要了解大的國際形勢。第二次世界大戰結束以後。帝國主義已經是這個走向沒落，你看，他說日本完蛋了，德國完蛋了，這個英國也衰敗了，法國一蹶不振，意大利也完了，現在就剩一美國人了。只要你和我聯合，把美國人打敗，實現共產主義的日子就不遠了。那個時候，你的台灣問題就順便解決了。大意這個電報發過來了。他發過來的時候呢，這會兒毛澤東呢正在召開這個政治局擴大會議。那麼根據這個參加會議的一些人，像聶榮臻呢，後來這個楊尚昆他們的回憶錄來看，還包括彭德懷的這個回憶錄看，當時呢大體上情況是這樣。開始大家4號那天爭論呢，這個沒有結果。彭德懷因為來得晚，他不知道彭德懷那會兒在西安的嘛，西北軍政主持軍政，他不知道是讓到北京開這個什麼會，他以為要開發大西北，捲了一大堆圖紙就進京了。一進中南海一看，不對勁兒，怎麼搞的？说大家都是死氣沉沉的，他也沒敢說話，晚上就回去住北京飯店，
9點鐘鄧小平去了，說老彭啊出事了，這個朝鮮打起來了，這個毛堅持要出兵，大家都反對，說毛澤東同志讓我轉告你，明天9點丰泽园单獨召見，你好好想想吧。所以彭德怀这個一夜沒睡着覺啊，就想這主席單獨召見肯定是讓我支持他的意見啊。第二天早上9點，他到了豐澤園，一見面，這個老彭你說該不該打？這彭德懷就把他想了一夜的話告訴毛澤東了，說啊，如果蘇聯完全撒手，我們也不能參與。不能打。如果蘇聯半撒手，就是他能幫着我們一把，跟蘇聯聯合，還可以跟美國人有一拼。这毛澤東一拍桌子，等的就是你這句話呀！走吧，上會上去吧，拉着彭德懷就進了這個懷仁堂。所以，這個10月5號下午政治局的會議，才是做出了中國出兵朝鮮的最後那個決定。就是在10月5號下午這個會議做出來的，因為有人掛帥了嘛，啊，毛澤東有堅持，所以大家也就沒有再說話。那麼以後的事情就是10月6號召開第2次國防會議，10月8號就下達了命令，就具體分工啊什麼什麼都搞好了。但這個時候，這個毛澤東擔心一件事兒，什麼呢？就是蘇聯的空軍。我真的把部隊派出去，回斯大林空軍沒到怎麼辦？所以不行這事兒，他就讓周恩来、林彪說：“你們倆必須親自去一趟，得跟斯大林當面講，得讓他當面確認這件事兒。”所以10月8號，周恩來和林彪就上了飛機，啊，同時給這個斯大林發了個電報，說我們現在已經決定出兵，啊，但是還有一些具體問題。我讓林彪和周恩来呢和你當面去商量，他們已經飛去了。10號，周恩来和林彪就到了黑海，因為這個當時他得走那個莫斯科轉機，結果雙方一談就談崩了。我想啊，当然这個會談的過程啊，現在沒有文件，但是會談的結果有文件。這個文件公布的最晚，大概是07年是06年才解密的，就是這黑海會談。所以黑海會談一直是個謎，到底怎麼談的，人都不知道，就是靠施哲的回憶，還有這個俄國人的回憶，就當時的參與會談的人。那麼現在大概情況是比較清楚的。就上來一談呢，周恩來就講中國出兵怎麼困難，說我們現在這個軍力不行啊，這個不行那個不行，怎麼樣。後來這個斯大林說你究竟什麼困難，你這個說清楚。那周恩來說歸根結底2條，第一，我們武器裝備不如人，所以非得靠蘇聯的先進裝備。那斯大林說這個沒問題。你要什麼給什麼，要多少給多少，你說吧，啊，所有蘇聯的裝備隨你要。好，這個解決了。第二個問題，說中國沒有空軍，啊，我們只能出陸軍，但是一定要有蘇聯的空軍配合，否則的話我們沒法跟美國打仗。啊，他這天空全是人家的，你怎麼打呀這仗？哦，斯大林說這問題嘛，這樣子。說這個陸軍呢，這個準備比較容易是吧？你打個背包扛個槍走了。說空軍呢技術性非常強，要不這樣，你們先上，你們先出兵，先打着，2個月到2個半月以後，蘇聯空軍準備好了，自然會出動。周恩來一聽說這哪行啊？說我們前面打，你萬一你要不去了呢？2個半月誰知道發生什麼事啊？我說不行，哎，說要出動咱就一塊兒出動，哎，要不然我們也推遲。我們等你們空軍準備好了，咱們一塊兒這個打，就呛起來呛进去，争论来争论去。後來這個斯大林不幹了，說既然這樣算了吧，這個我們也不出動了，你們陸軍也別出動了，放棄北朝鮮，
通知金日成到沈陽建個流亡政府算了。這林彪一聽說這不行啊，你这不引火燒身嗎？啊，朝鮮沒打完，跑沈陽建流亡政府，說斯大林同志能不能這樣子，把這個金日成同志留在山裡打游擊，繼續牽制美國。後來吵來吵去，最後總而言之是沒有結果。這麼着，10月11日，斯大林和毛澤東就联名給和周恩来就联名給毛泽東發了個電報，講什麼呢？說中蘇兩國領導人經過仔細的這個磋商，認為這個現在只能放棄北朝鮮，原因是中國軍隊沒有做好準備（括弧包括空軍）。所以我一看這文件，我就知道肯定斯大林起草的。那空軍又不是中國的，什麼叫（括弧包括空軍）？說中國軍队沒有做好準備（括弧包括空軍），所以就下邊列了一個大单子啊，就什麼老弱病残到蘇聯远東撤退到蘇聯远東，残余部隊撤退到吉林和遼寧進行整修，然後金日成同志到沈陽建流亡政府，什麼蘇聯大使協助金日成撤退，啊，最後寫了一句，說最後的毛澤東同志最後的意見由你來決定。又踢給毛泽東了，所以这个12號毛澤東接到這個電報以後，傻眼了。就本來說好的嘛，我出陸軍，你出空軍，咱們一塊打就完了。你現在弄這麼一個，所以連夜把這個彭德懷啊什麼全給叫回來了，召開緊急政治局擴大會議，到底怎麼辦？說現在這個斯大林同志這個決定這個不出兵了。這個開始啊，因為你仔細看那個電報，你就知道毛這個思路的變化。他是下午3點接到這個電報的，當時是蘇聯那個大使來送這個電報，說斯大林同志送來一個電報給您看，當場要答復。所以這個當場他的答復是我同意斯大林同志的意見，這是毛澤東第一個答復。完了，到了晚上9點50分，毛澤東又回了個電報，說我仔細考慮過，我還是同意你的意見。就是到晚上，他還是決定就不放棄朝鮮了。但是第二天，這個政治局開了一天會，但同樣開會的內容我們不太清楚，因為現在這個沒有看到文件，但結果是知道的。就這個會開完了以後，他立刻給斯大林、周恩來同時回電。他給斯大林回電就是說，我們經過反覆的商量，決定還是出兵，即使你這個蘇聯空軍晚到，我們先出兵。然後他又給周恩來發了個電報，他給周恩來講電報講了為什麼這樣。他說我們經過討論，覺得還是必須得出兵，不出兵不行。為什麼不行？他沒說。這個又是個問題。就是毛澤東為什麼一定要出兵？就是斯大林已經給你一條退路，你可以不出兵了。他為什麼還一定要出兵？這個也是史學界爭論比較大的一個問題，因為這也涉及到動機啊，它不是個過程，它是腦子裡怎麼想的。到了會議結束嘛，他就把這個結果告訴這個誰了？周恩來了。但是他跟周恩來講了，後邊是更重要的。他說還有2個事兒，你必須再找斯大林。第一，他說他的所有的武器裝備，現在我沒法給他錢，我沒錢，現在中國哪有錢啊？你問問斯大林能不能作為貸款，打完仗咱們再算賬。第一，第二，他說你要讓斯大林保證2個月到2個半月以後出動空軍。他說這樣我們可以先出動，但是呢，我們改變一下做法，你先出動，你先不跟美國人打仗。得找一地兒先藏起來，這不一樣嗎？等着2個月以後，武器到了，蘇聯空軍到了，咱們再跟美國人幹，先找個地方防禦，構築工事什麼的，這不一樣嗎？所以這是毛，你想他怎麼考慮這個問題的？
那麼周恩來這會兒已經回到莫斯科了，所以見斯大林是不容易，斯大林还在黑海，所以他就找了莫洛托夫谈这个事儿，说主席来电，这个又讲的什么什么这个情况。然后莫洛托夫跟这个斯大林商量，最后答复这样的，说这个武器装备以贷款的方式提供给中国没问题，啊，而且我们还可以按半价计算，啊，这个打完仗咱们就算你們欠的債，打完仗咱們再還。他說第二個，他說斯大林同志講，即使蘇聯空軍出動，也不會過鴨綠江。這周恩來一聽就急了，說我們是在朝鮮打仗哎，你這空軍不過鴨綠江，你算出戰嗎？他也沒法跟莫洛托夫說了，趕快坐飛機就回來了。先打一電報告訴毛澤東，跟着坐飛機就回來。17號，毛澤東一接這電報也傻眼了，說你這不是坑人嗎？我們在朝鮮打仗，哦，你這空軍不過鴨綠江，你算協同我們作戰。趕快把金日成不是把那個彭德懷又給抓回來了。彭德懷那會兒42軍已經先遣部隊已經過江了，他這當時在吉安這個丹東兩個渡口，準備渡江呢嘛。18號再次召開政治局擴大會議，這個毛澤東給13兵團發了個電報，就照原計劃出動。所以10月19號的晚上7點。這個東北邊防軍就是建制改為中國人民志願軍，25萬人悄悄就渡過了鴨綠江，啊，這樣中國軍隊呢就出動了，啊，但是後來因為這個後來的情況發生了一點變化，就因為這涉及到一個蘇聯出兵的問題。按說到這兒就這個整個這個出兵的過程啊，朝鮮戰爭就結束了。但是，蘇聯出兵的情況我還補充一點，因為這個情況很多人都不知道。是其實呢，我們現在看的蘇聯國防部的檔案，蘇聯的空軍早就做好準備了，左一道命令，右一道命令，什麼時候哪個部隊調哪兒，後勤的什麼，斯大林布置的非常嚴密。但他就是不告訴中國人，因為他那會兒跟毛澤東倆人啊，都是心裡頭都不知道對方琢磨什麼。他怕那個毛坑他，毛也怕這個蘇聯坑他，所以倆人這個因為你如果要了解前面中蘇條約談判的事兒，你就知道他們為什麼會產生這種極端的不信任感啊。但是中國在最後的關頭決定出兵這件事兒，確實讓斯大林非常意外，而且呢非常感動。為什麼呢？因為啊，這個原來毛的設想呢是這個志願軍出去以後找一個他那個在朝鮮有個封腰地帶，就是比較好防守的。原來想把部隊安置在那兒，不出戰，就在那兒等着2個月，蘇聯的武器裝備到了什麼，然後再開始。至少呢，就是構築一條防線，讓它遠離中國的國境。大概軍事上設想是這樣，但實際上，從現在我們看的那個毛澤東軍事文稿和這個毛澤東建國以來毛文稿和毛澤東軍事文集啊，我們發現，中國的情報啊，大體上都晚2天到3天，就是我們知道的那個情況都是2、3天以前的。所以他根本不知道，這個平壤早已經陷落了。我們得到的情報是平壤這個眩暈，這個重圍，實際上那會兒人家早滅了平壤，就繼續往前走了，不知道。所以中國軍隊出去的時候，他是走的那個山上，麥克阿瑟指揮的兩軍北進呢是走的山下，就根本就沒到這個預定的防禦地點，兩邊就軍隊就錯過去了。這彭德懷一看，喲，這美國人在這兒呢。所以第一次戰役實際上是遭遇戰，雙方都沒準備。但是中國人多靈啊，那美國人傻乎乎的按着軍令啊，這個該扎營扎營，該睡覺睡覺，一下被中國人包圍，噔打一遭遇戰，給打懵了。這個是什麼時候呢？是10月25號。那麼所以中國這個
決定出兵，不是那個宣布出兵的時間，也就定在這一天了。所以為什麼實際上19號出兵？為什麼宣布中國志願軍是25號出兵？其實不是25號，是打起來的那一天。啊，那麼他這一打，這事情就公開了嘛。那麼開始當然還不知道，因為這個麥克阿瑟也懵了，說哪兒來這麼一股部隊？什麼美國人，特別是美國人，他給打懵了，就不知道怎麼回事。這彭德懷呢很聰明，打完仗這出溜，這軍隊全沒了，都進了大山了。這美國人打完說人呢？麥克阿瑟就坐飛機上去視察，那會兒已經下雪了，白雪皚皚一片，上去看，這沒人呢嘛。所以他回去給这個國防部發一電報。說小股流竄部隊不足為患，讓部隊繼續前進。好，正好就進了彭德懷的口袋了。彭德懷是什麼呢？他打完仗，部隊全後撤了。這個美國人他想不到这中國人太詭啊，所以他這個一前進，這不正好進了人家口袋。所以第二次是個這個伏擊戰，第二戰役，啊，整個把美國人給打傻了給。那麼，即使這個不是斯大林一看這情況，一看哦，中國人真的就出兵了，而且出兵就跟美國人幹上了，不得了。所以28號他就通知了蘇聯空軍部隊立刻騰空，協助中國陸軍作戰。所以我們現在知道的蘇聯空軍第一次空戰是11月1號，就在安東上空，而且。第一次出戰就越過鴨綠江，你不可能不越過鴨綠江嘛，因為你不越過鴨綠江，跟美國飛機就沒法打仗。那美國飛機也接到命令，他也不能越過鴨綠江。你說，你看现在看，你看美國这个遠東空軍的那個作戰命令，非常有意思。他讓這個美國飛機啊轟炸這個鴨綠江大橋，鴨綠江大橋有一半在中國，有一半在朝鮮。他的命令寫的，你只能炸朝鮮這一半，不能炸中國那一半。這橋是一定要炸掉，因為你不炸，這個後勤源源不斷的來。但是你不能炸中國那一半了，你只能炸這半了。真的很準呢。你現在去丹東看看，就是炸的是朝鮮那半啊。中國這邊這個鴨綠江大橋好好的還在那兒，就把那邊給炸了。這當然就順帶說一句，我現在查的結果就是當時美軍轟炸安東，因為我後來採訪了這個安東當時的這個市委書記高陽，我問他，我說到底美軍是不是轟炸安東市？他說沒有，誤炸，啊，一共2顆炸彈。他說這個如果當然你想，我相信他這個判斷也可能有4顆還是怎麼樣，但是肯定是誤炸。因為如果美國想炸你安東的話，那早就成一片火海了，不可能。你想那會兒空軍根本無人防守，天上，整個這個天空都是美國人的，而且他空軍也不會下這種命令，只炸這個鴨綠江，就是朝鮮那半拉的橋，啊，他後來我看了那個材料，他是為什麼會發生這種誤炸呢？是因為這樣子，如果因為我在海軍航空兵待過，我知道這個飛機啊，它要。比如說啊，這是那個，這個鴨綠江，啊，這邊是中國，這邊是朝鮮，他讓他只炸這個朝鮮這半拉，你知道飛機怎麼飛嗎？它必須順江而飛，就飛得靠這個朝鮮這半拉，這樣它才能保證這個炸彈不會偏離到中國去，因為那個炸彈它是45度角往下走。他只可能往前走或者往後走，他不可能拐彎炸那兒去，對不對？